我们这儿有个女孩，她说她跟陈淑然见面去了，现在打电话也不接，微信也不回，完全找不到人。没事，我现在回去。唐三，雨欣今天和那什么然去约会了，现在人处于一个失联的状态。 你们俩认识啊？然的电话，不知道啊，我又不认识他。哎，月亮，我觉得你这没什么好担心的吧？他们都认识那么久了。是没错，他总在微博说一些莫名其妙的话，那艺术家不都这样吗？那他都算正常的了。不是我说。 就算我也认为这个艺术家有一种奇怪的狂热，不太适合当男朋友，但是人家只是出去见个面，你不至于这么紧张吧？所以你到底弄清楚这是什么地方没有？弄清楚了，不就是解放路那个意大利冰淇淋店吗？不是，你们真的太大惊小怪了。我一直都觉得李尖尖这俩哥都有病。 就是这个点儿，应该不久前还在这里。你记得吗？已经走了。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知道？走多久了？好像差不多一个小时左右吧，我不是很清楚。你们要吃点什么吗？东西。打通了吗？没接。这么大事儿，哪找去？我先去看看。多长时间？ 一个小时是吧？对，一个小时。林爸，你赶紧调阅监控，那男的一定有问题，故意绕开我们单独约小林去见面，一定居心叵测。不着急，不着急啊，不着急，我给尖尖打个电话。我打了一个多少电话了？刚开始通话中，后来是梅艳杰现在直接关机了。那很有可能是没电了呀。爸，我们是来报案的，请你按照正常流程走。对，正常流程。我早他就是正常流程。 是这样啊，这个尖尖跟那个男孩在网上认识好几年了，对吧？最后出现的地点是人流量非常大的一个甜品店，现在一个多小时没有联系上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一次普通的、暂时性的失联。啊，爸，那男的万一骗今天去酒店怎么办？对啊。哦，那你们。 跟你李爸打电话没有？我们帮他担心。哎呀，傻小子，尖尖谈男朋友很有可能你李爸知道的，有什么事儿沉住气，能慌了慌张的。在这我给你李爸打个电话啊。喂，贺平。啊？小尖被一男孩拐到酒店开房去了。谁说的？哈哈哈哈哈！知道了，嗯嗯。你李爸说了。 尖尖他们俩在面馆呢。嘿，面来喽！呀呀呀呀！来来，谢谢叔叔。哎，不客气。总是听李尖尖提起您做的面好吃，我早就想来了。你早该来了。我们今天第一次见面就惦记吃我爸做的面，咱们这跟见家长有什么区别？也是啊。哎，那要不要明天去我家？ 我爸妈人挺好的。小伙子，啊，怎么称呼？啊，我叫郑舒然，舒服的舒，自然的然。啊，自然的然，好名字。吃，赶紧吃，别驼了。哎，自然。自然呐，我还以为自然呢。干嘛？你这手机摔坏了，你怎么不跟你那俩哥哥说一声啊？ 手机摔坏了，我怎么跟他们说啊？你想办法说嘛！这人俩急着呢，你知道吗？那都报警了。报警？啊，有病吧他们？
你是关心你，我谢谢他。你能不能对你俩哥哥别那么不耐烦啊？好，知道了，OK。吃。你怎么带他到这儿来了？我带他来吃面。回来了啊！正好，那个给你们俩介绍一下，这是那个小然、小郑、小郑，那个小坚的朋友，都认识好几年了，是吧？对对对。李爸，我饿了，帮我做碗海鲜面吧。哎呀，这海鲜胶都没了，我给你做牛肉面，加点鱼丸行不行？爸，我也想要。行，两碗。对，那你们先玩着啊，玩着。小哥，你上对面坐。我坐这挺好。你坐对面去。干嘛呀？哦，这是我哥，这是我小哥，这是我男朋友郑舒然。你们就是那个三小无猜啊！啊！我的天，李尖尖，我竟然见到你的缪斯们了！不一样，不一样，这跟你的缪斯女神们都没有办法比的。我的创作是生命的余热，不是对生命狂热的表达。这不冲突，本质是一样的。越是狂热，越是悲凉的底色。我善于发现浮于表面的热烈，你一眼就能看到人生燃烧后的灰烬。可是你的作品里，表面上是美好的表达，但总有种如履薄冰的易碎感。对啊，美就是易碎的。你的作品里也有这种氛围啊？对，说得好。哎，但是我更倾向于去追求永恒的美。这没有什么东西是永恒的，世间万物的结局就是消亡。那消亡就是永恒的呀？但是消亡不美啊，消亡就是消亡。打断一下，你们俩看起来不像是第一次见面啊？对，其实是第二次，上一次是在雕塑展，我们闹了点小误会，当时我听到有人叫他的名字，他没认出我。所以，你是见过李尖尖之后才提出交往请求的。对呀、啊，有趣的灵魂加上有温度的皮囊，我很喜欢。Thank you。所以你到底喜欢他什么？应该说，目前没有发现不喜欢的地方。我也是，我觉得人哪儿都好。我们还有好多共同话题。这面是不是很好吃？嗯嗯，好吃。呵。哎呦，吃鱼！哎，这闻着味儿回来的。干妈，哎，尖尖，哎，洗手吃饭。哇，洗手！哎，小郑送上车了？送了。跟你说嘛，留人吃晚饭多好。家里人多不方便，他也不自在。我觉得挺自在的，吃了一大碗牛肉面还不够，还要了一份鱼丸。爸做的鱼丸本来就好吃。我看他就是居心不良，您爸，你给评评理。就他那什么男朋友啊，本来约好了昨天去我店里啊见个面，结果呢，半路上盯着一女孩的屁股，就直接回去了。别瞎说，听谁说？他自个儿说的。你别瞎说，你不懂，做作品是很需要灵感的。像你们做雕塑的，我们是不懂，但子杰说的没错，他对你属于见色起意，而且他心里很不成熟。他都大学毕业好几年了，还靠父母给的生活费生活。那家庭条件不错。那他连请你吃个冰淇淋的钱都是他父母给的，你觉得这样好吗？行了行了，就说两句，吃饭了。艺术家就不需要吃饭了吗？你现在生活上已经补贴你的闺蜜了，将来还要补贴她吗？那根本就是个无底洞。这没你说的这么严重。那他这样又好到哪里去了？行了，你别说。吃饭吧。好，打电话给他，分手。你是不是疯了？我说分手。哎，怎么跟你没说话呢？我让他分手。我也觉得应该分手。屁
凭什么呀？哎，你们凭什么来对我的生活指手画脚的？哎，那个小千啊，可能俩哥哥也都是为你好。我好着呢，我现在挺好的。他们没在的时候，我也挺好的。我有朋友，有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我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哎，现在怎么你们一回来就非得刷取点存在感，是不是？还直接报警了？我打电话打不通，而且他微博说的话有歧义。你们现在已经对我生活造成了很大的影响，知不知道？其实，我就是为你好。谢谢，我真的不需要。你们过好你们自己的生活就好了呀，我牙疼我自己去看医生，牙医都挺好。我要想吃甜品，我自己去街上买，满大街都是甜品店。你们两个真的不用对我这个样子，你们又不是我亲哥，我们其实没有什么法律救助关系的，你们不用对我做任何事情，知道吗？小姐，你这是怎么说话呢？啊？实话，从见到我们那天起，你就一直憋着了吧？现在终于说出口了。我也没想说的这么直，是你们逼我的。凌霄，你别往心里去。爸，你爸，你明天值班，我回去了。凌霄，凌霄，小杰，你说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嘛？啊，什么不是亲的，不是亲的的？那你们从小一起长大的情分就没有了吗？